Break Chinese。 手机流量，现在我们都用智能手机，所以我们都需要流量。以前手机流量挺贵的，我用 4G 手机，一级的流量要30块。现在有无线流量了，无线流量一个月90块左右，我可以看书、看视频、学英语。你用不用智能手机？你一个月要多少流量？